昨天新增了一起本土病例，就是这位案771，她是纽西兰籍机师的女性友人哦。那么目前指挥中心呢，已经匡列了173位接触者，其中有170个人一采都是阴性，当中有4个人有出现症状，2采结果还是阴性，正在进行居家隔离以及自主健康管理，而剩下还有3个人还在等待最后的采检结果。另外，指挥中心也宣布了，由于这位案771，他平常呢都是走路上班居多，也都有掌握了他的活动足迹。平常他也是待在公司的时间呢是比较久的，因此暂不考虑对外公布。本土病例案771是科技大厂旗下子公司的女员工，指挥中心掌握足迹，紧急匡列接触者进行采检。过个2-3天就比较有完整的一天，我相信应该会有增加了。庄副认为不会有增加，我认为会有增加。匡列人数是否增加，指挥中心也没把握。不过截至23号为止，已经匡列173人，采检170人，一采皆为阴性，其中4人出现症状，2采结果仍为阴性。不过1人因为曾和案771接触频繁，列为居家隔离，其余3人则在进行自主健康管理，会请医生密切观察评估后续状况。而目前还剩下3人正在检验中。因为我们经检视了他的这个足迹那他其实上班的时候就是步行到他的公司，主要都是在公司里面活动另外，指挥中心也宣布，由于案771的活动足迹相对单纯，也都有所掌握，因此目前并不打算对外公布详细地点。不过，由于案771曾在11号到访南崁好事多，业者不敢大意，接连2天消毒卖场，也提高防疫层级，拉大餐饮桌椅间距，更宣布暂停试吃。因为日期是10几号那边的事情，所以比较不会担心的，还是可以安心的逛街这样。会不会担心？因为我们这边的本来就做得很好的有民众老神在，不过却有医生提出警告。急诊科主任白永嘉就表示，北部地区有民众因曾经去过南崁好事多，出现感冒、嗅觉异常症状，目前已通报采检，还得等后续结果。虽然医院随后发出声明，指出经过疫调和确诊2人并无直接关系，民众无需太过惊慌。不过仍提醒外出可要注意防疫措施，避免成为防疫破口。记者综合报道。